Thank you.
120周年生日，我们大会的主席，我们潘校长，还有我们学历委，我们议长秘书林秘书，我们科学副市长，我们林主任，陈东才议员，何淑敏议员，还有我们陈副处长，我们庄荣兴议员，还有我们在座的会所有校长，我们资深的副校长，还有我们这个市立国小校长会，我们会长及所有的这些委员，我们这个执行长，还有我们家长总会的李总会长及李总会长所率领的所有的团队，以及我们非常不容易第六届还有第13届的校友今天也到了现场，还有在座的会所有的一个贵宾各位老师。学校开始